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0月29。罗马书11章36节安尼讲：因为万物拢出伫伊，活靠伊，归伫伊，愿伊得到荣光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三甲来祈祷，万物拢出伫你，我靠你，归伫你的天父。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设立万物的创造者，甲掌权者。你是起头，也是落尾。令智慧设立宇宙，用权能掌理万物。主啊！天地拢要讲起你的荣耀，日月星辰拢要见证你的信实。主啊，你的旨意奇妙无穷尽，愿一切尊荣颂赞，拢归伫你到永远。主啊，阮常常认为会通控制家己的人生，总是袂记得万事的根源在伫你。主啊，求你互阮常常转来到你的面前，互阮无靠家己，单单来活靠你。主啊，因为万物拢出伫你，活靠你，归伫你。愿你得着荣光，直到永永远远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